很多你觉得很正常的事情，其实都是你内在创伤的外在表现。我们从心理学的角度来看，如果你有几种迹象，那就说明你内在是存在创伤的。首先第一种呢，神态很幼稚，比方说一个人看起来总是呆呆的，很懵，思维不活络，反应总是慢半拍，看不懂别人的眼色，就像个小孩一样。这种其实是因为他在早年间经历过创伤，导致他内在发育的停滞。我们心理学上有个词儿叫解离性逃避，就是当一个孩子在童年时期遭受过太多的痛苦，那他为了自我保护就会把自己封闭起来，在内心给自己构筑一个安全的环境。那么这样一来，他的心智得不到发育，长大之后面对权威或者两性关系的时候，就会总是保持一种天真幼稚的状态。第二种呢，叫晚长。什么是晚长呢？就是你发现你离开原生家庭之后，身高突然猛长，那就说明你早年间原生家庭的氛围是比较压抑的。因为当一个孩子长期处于一种压抑的环境当中的时候，他体内的生长激素的分泌就会受到影响，从而最终导致他可能发育很迟缓，长不高。就是为什么你会发现有的人就他在成年之后或者工作之后还能继续去发育，原因就在于当他移除压力环境之后，心理和精神都处于一种放松的状态的时候，身体的生长速度就能恢复了。第三种呢，暴饮暴食。比方说你明明已经吃饱了，但嘴巴还是很馋，不自觉的想吃各种零食和奶茶，或者减肥减了很多年都减不下来，那可能就是因为你们在童年时期没有被妥善的照顾，你难以察觉自己的真实需求。所以每当你情绪不好的时候，你会误以为是自己的身体饿了，于是想要吃更多东西，但其实是你的精神饿了。你真正要补充的是一些精神上的一个能量。因为一个人只有在潜意识里觉得自己是不安全的，他才会吃到停不下来。包括如果你总是爱刷手机，从早到晚你根本停不下来，本质上也是因为一旦停下来就会激发你内心深处的恐惧。第四种，脸大或者咬肌很发达。一个人如果在童年时期经常要承受父母的各种负面情绪，或者承受父母的职责，照顾弟弟妹妹，这种长期的精神压力就会导致他体内的皮质醇水平会升高，从而会引起液质瘤或者脂肪分布变化，导致脸部会变得很圆润或者是肿胀。这个人的身体姿态或者肌肉的状态，通常它都是紧绷的，经常是牙关咬紧，而这就会导致他们的咬肌也比较发达。所以你会发现，一般多子女家庭中的长子长女，或者长期在亲子关系导致家庭中长大的小孩，他脸型都比较宽大。第五种，体态不好，就比如说总是含羞驼背，总是捧腹前倾，总顾小腿外翻等等，这些难以纠正的体态问题都是你内在潜意识的表达。因为体态出现问题的底层逻辑就是恐惧和自我压抑，导致你呼吸方式是不对的，你人体的气是不足的，没有足够的气把人体给往上提，那你整个人就会显得特别沉。我们可以这么讲，你之所以体态不好，总顾姿势不对，而且很难矫正，归根结底就是你的潜意识中是存在创伤的，从而造就你的人格和体态。最后第六种，不爱吃饭厌食。这种往往跟妈妈的情绪有关系的。精神分析中有一个观点，一个人如果在早期经历过某种形式的情感压抑或过度控制，比如说妈妈情感上总是对你要求很高啊，或者是总是过度控制你，要求你按照她说的来做，这就会导致你长大之后会通过限制自己的食物的摄入来表达对母亲控制的反抗，去夺回自己身体的控制权。所以很多时候这种厌食的行为其实传达的都是一种反抗母亲权威的象征性表达，明白了吗？当你内在的创伤无法被语言表达的时候，你的身体就会通过一系列的行为来替你表达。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不管怎么去学习都很难调整自己的气质，变得更加自信迷人。答案就是因为他心理上的创伤还没有被疗愈，那他自然就很难真正去改变自己的状态。我是雨山，如果你有其他的情感或心理上的困惑呢，每周一到周五的中午11点来我的直播间。